日本流行的新发源地台场有法国香榭大道之称，其中阿库阿城和西梅蒂亚剧场还有帕特城等一大批综合购物娱乐中心相继完成，吸引了日本的年轻人在这里可以尽情享受逍遥自在的欢乐时光。东京新景、东京临海副都心又称水上城市彩虹村，结合了不同主题乐园、游乐设施、美食广场，所散发出来的魅力深深吸引了无数大众，足以让人流连忘返。晚餐时享用意大利风味餐，你可以一边享用美食，一边欣赏闻名的台场美丽夜景。